嗨，书香，欢迎来到今天的棒球现场时间。那今天这集的话，我们要来谈谈这个，算是国家队纯队的这个小插曲啊。今天我们要谈的是，如果这个全阵容都是旅外的话，我会怎么组？好，那以下是我想法，给国足参考。那我们就开始喽。好，那这边的话算是一个我自己精选的名单啊，就是这个打者15张加上投手15张。那当然一定会有一些。遗漏掉的。如果你真的喜欢的话，你就再去入手就好了。你再看看呐、啊，就是我可能认为他，我自己没有很喜欢他的球种啊，或者是我觉得其他的原因之类的，所以我先把它删掉。那你要补充的话，也欢迎在下方留言啊。那就是每个人用卡，我是觉得就是用的习惯就好了。好，那今天我们全部的阵容都会是曾经旅外过或者是正在旅外的，然后整理出来之后，我自己是先用这个啦，就是。都是无视队伍的。那当然，如果你是可能像是统一经典，那你的陈庸基或许可以用到传奇，或者是用到签卡。那如果假设说你是这个兄弟经典，那等一下提到的这个林威柱，你可能可以用到这个传奇，又或者是你可能是这个富邦经典，那你的高国辉可能就可以用到怪物卡，或者是用到传奇之类的。那就是你自己在做斟酌。好，那我们就先从打者讲起。好，那首先的话是捕手这个位置，捕手这个位置的话，我只有选出一张卡片，就是这个吉一吉捞。那张吉一吉捞的话，目前数值上面的话，就除了跑垒上面可能没有这么好，然后传球81可能没有这么高的以外啦，基本上是一张非常强的攻击型捕手。好，那接下来的话，第二张要讲到的是张玉成，张玉成基本上没有什么太大问题，这个数值非常好。那现在大家看到这样子在掉价，只是因为当初涨太凶了，现在在回归正常的一个阶段而已。那等到时候下来之后没有量了，基本上应该又会再有一波上涨了。那张玉成的话，这个数值上面没什么太大的问题，就非常顶。基本上我是认为他是这个数一数二的一垒手啊，国家队的。基本上这一集跟到时候讲的纯队，不会差到非常多，但就是到时候的这个国家队纯队会再更完整一点。好，那接下来的话，我们来讲二垒手。二垒手的话，我选的是郑宗哲。就二垒的情况来看的话，我觉得旅外战力就是郑宗哲比较强啊。那当然还有其他选项啊，就是可能像蒋士贤的二垒，但是我是觉得这个郑宗哲的数值真的是出得很强啊，所以我二垒的话我会放郑宗哲。好，那三垒的话有两个选择，第一个的话是这个吴念庭，又或者是你要放这个阿基师，在这个这边，基本上啊，我觉得数值没有差到非常多，就这张是守备94比较高一点。那这张吴念庭的话是传球90比较高一点，你看你哪一张要放三垒，另外一张我会觉得可以拿去打 DH，除非啦你的可能外野是放这个其他的卡片，就是可能像林威柱你放传奇，那数值上面可能就会比这些卡片再好一点点，那就是你自己再去做一些选择。如果是我的话，我会选择这个三垒的陈庸基，配上指定打击放吴念庭。那接下来的话我们就要讲游击了。好，虽然这时候的陈庸基不是放在二垒啊，那游击的话。我还是会选择放胡金龙，那应该也要说旅外的游击好像也没有多少可以选的，基本上就是胡金龙加上等下讲到的这个郭彦文，这样胡金龙的话就是双打，虽然说出的没有这么高，但是整体的数值上面就是非常棒，没什么太大问题啊。这个力量92加上跑垒98，守备有到86，守备评价 S，还守在游击大关，基本上就没有什么太大的问题。那另外一张游击的话就是这个郭彦文，但郭彦文的话也是当初胡金龙还没出来之前的一张神卡，就小问题啦。力量79没有这么好，不然其他的这个三项数值都在，就是这个双打跟跑垒都在90以上，基本上就是一张很强的卡片了。好，那游击讲完的话，我们接下来一垒我补充一下，刚才忘记讲到了，一垒的话还有一张陈俊秀，基本上这张我会放后补，所以说这个15张全部这样子讲完之后，基本上连后补都已经讲到里面了，所以就是你可以连后补都放满了。通常我不会去放后补啦，那就是后补的话，一垒手可以考虑这张陈俊秀。好，那接下来的话，内野讲完了，我们来讲外野。首先要讲的是右外野，右外野基本上没什么选择，就是这个大王王柏荣。那这王柏荣的话，也是数值上面非常强，这双打都快要破百了。那最大的问题一样在这个力量77，跟有些人会看的手传啊，手传没有这么高，但就攻击火力来看的话，这张要拉满是没有什么太大的问题的。那右外野的话，我还有放一张候补，是这个今年的。也是长得蛮凶，虽然说数值真的没有很漂亮啊。今年这个右外野的林子伟，这样数值上面就蛮普通的，但就是说可能旅外林右外可以入手了啊，就是有些卡片就是这样子啊，那就是可以考虑拿去放候补。好，那接下来的话，我们来讲中外野，中外野一样是没什么选择，
甚至连候补的选择也都很少，基本上就是放19年是张林哲轩。张林哲轩强很久啦，从他当初刚出来之后就开始补洞啊，像补一些统一中外的洞啊，或者是像一些有些可能兄弟，但是中外可能那时候没有陈文杰嘛，那他又可能不想放这个张志豪在中外野啦，所以就变成说就会去借这张林哲轩，那基本上国家队也都是用这张啦。那19这张我是觉得是最强的，就是你自己再看其他张哦。好，那剩下的话就是4张的左外野，基本上都在左外野。啊，那补充一下啦，有些人中外也会放杨代刚，那也是 OK 的。好，那杨代刚的话我放在左外野，像2013年的这个左外野是三项都在这个87左右，那跑垒76相对比较慢了，左外野的话是 S， 守备有到100，所以这张的话基本上我就是放左外野。那如果你觉得这张火力不够，那你守备评价又没有很在乎的话，你要放这张左外野的15年高国辉也是 OK 的。那还有这个06年的林威柱可以做选择，那如果你要升级上去，就是你可能兄弟经典的话，你要升级上去直接上传奇也是 OK。 然后那最后的话就是中华队的这个精神核心嘛，陈金锋我选用的是雅植，国家队那张我觉得数值没有到非常好啦。那如果说就是你一定就是要放陈金锋的话，我觉得你放雅植这张应该就 OK 了，数值上面前三项93 93 93没什么问题，那最大问题在跑垒，跑垒71就是可能要特别注意一下。好，那打者我们讲完了，我们接下来讲投手。先发投手的话，我这边选了六张，分别是这个王建民，这个没什么好说的吧，满球种，然后超强的数值，加上拖到爆的姿势嘛，反正就很强，这没什么好说的。那陈伟英的话也是非常强，这个数值上面就都没有太大的问题，就是少那个陈伟英来看的话，就少一颗声卡而已。然后张毅的话就是双特殊球种，弹区配上叉子球，但这个不是重点啦，重点是他数值上面很漂亮啊。然后胡志伟的话也是数值上面蛮漂亮的，但就是我觉得那个投球姿势真的有点太久，所以我没有很想用。好，那郭俊麟的话也是数值上面非常漂亮，这种国家队的卡片顶卡、啊、都到传奇等级，真的都非常强。好，那这边的话林恩宇做成这个侧投，导致他的球速上限有被限制住，虽然说他的数值上面更漂亮了，但是就变成说应该也没有到更漂亮，就是球速比较快啦。那但是他那个侧投的限制导致说他的球速上不去啊，所以就是你自己再参考一下这张，因为模拟我不清楚、啊、这张就是你自己再参考你有没有爱。好，那接下来的话就是这个六张的 RP 第一张要介绍的是郑凯文。郑凯文的话我觉得09年这张啊多了一颗声卡球，如果会用的人可能在配球上面的话会比较好做一些不一样的搭配。那第二张的话是陈冠宇，陈冠宇的话我觉得有两个选择，我自己的话是选23年这张啦。那你要选19年这张也没有问题，那为什么我要选23呢？我只是单纯比较喜欢这张照片而已，基本上这两张数值上面没有差到非常多。好，那接下来的话是林英杰，林英杰这张的话06年的就是也是设在这个侧头啦，那这个球种上面的话加上这个侧头的话会有点不一样的轨迹啊，所以就是看一下你自己在配球上面的话有没有就是习惯这个配球，或者是有没有办法让它变成是一个骑兵之类的，就可以去参考，就可以使用这张林英杰。然后接下来的话是吕彦青，当初的吕彦青15年这张控球很不够，新出的这张没什么太大的问题，很顶，真的很顶。这个控球94，变化86，球位87，加上球速91，然后6球种，就蛮强的。好，那另外一张也是23年的，是这个王维忠，但是数值上面就没有相对没有这么好了，但基本上这个球威球速应该都拉得上去，都拉得满。好，那接下来的话也是之前的神卡，现在也是蛮多人在用的。这个17年的中继江少庆，那当然有些人比较有钱，就是直接上到超级中华队。那这张的话就是球手上面没什么太大问题，那球威97加上球速80，在当时环境算是蛮好拉的啦。就可能这张的问题就在控球85可能没有这么高啦，那就是自己再看看。就江少庆的情况看的话，我觉得这张还蛮不错的。这张是瘦版的，应该没有改掉吧？新版的那个超级中华队那张不是很喜欢用，那个身材看着不是很喜欢。好，那最后的话就是三张的 CP。这集我没有收入宋家豪哦，所以你有如果有兴趣要用的话可以啦，你自己用。那张的话球种我不是很喜欢，我觉得他球种都是横移的，就只有变速球会往下，那种球种我就没有很喜欢了。好，那我选的三张的话是这个陈宏文，陈宏文这张的话就是球种上面还 OK， 那数值上面的话球我选的是13啊，那当然你要选15也可以。那19这张我觉得球速没这么快，就数值来看可以用。那这张的话就是最大问题在这个球速77加上球威85，
欸，那球速77就这个世代的卡片来看已经算蛮快的，但是就后来世代的卡片来看的话就相对没有这么高了，但77基本上拉着满的，加上这个球威85基本上是 OK 的，是 OK 的。好，那第二张的话是李正昌，李正昌的话你要放 RP， 另外一张也可以。那这张 CP 的话就是数值上面我觉得明星赛的真的好蛮多的，欸，国家队好像也没有，也没有 李正昌是 CP 的，那所以就是我觉得你要放李正昌的话放 CP 就放这张就好了。然后最后一张的话就是郭宏志，郭宏志的话球速出到99，那前三项87、88、85也是没有问题。那这张最大的问题在他的设定一样是设在侧头，但是一样啦，侧头的话会有不一样的轨迹啊，就是看你自己会不会做配置，可能会有不一样的奇效啊。那这张球速虽然出在99哦，但它是侧头，所以它的球速上限值还是被限制住，也就是它种子可以很快的拉到150啦啊，它的球速直球也就是只会到165就不会再上去。好，那以上的一些想法就给各位做参考咯，那如果你有其他想法的话也欢迎在下方留言。好，那今天这部就到这结束了，如果喜欢的话可以帮我选留言知道，那我们就下期再见了，拜拜。